化县政府19日在彰安国中举办青年梦想方舟职业探索向下扎根彰化产学参访体验媒合平台发表会，邀请多家彰化在地企业及本县职探中心设置 DIY 体验摊位，让技职教育向下扎根，让这些人才能够就地在地的就业，在地来创业。所以我们青年梦想方针最主要也是能够让这些国中国小的学生能早一点认识自己的兴趣，找到自己的人生的方向。那这个技职教育啊，是我们培养产业人才最主要的摇篮。所以我们今天举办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我们会陆陆续续把这个产业人才把培养起来，能够创造我们台湾的经济奇迹。许多职业的探索活动，让我们学到很多。有看到很多有关未来职业的摊位，希望这些可以让我学到很多未来以后可以有用的事情。彰化县政府为协助学生适性扬才，推出青年梦想方舟计划，包含产学参访，以彰化县地图的方式整合各乡镇市的在地企业、高中职学校、国中技艺教育以及职探中心等单位所规划的参访体验课程，除了有助于学生职涯发展，也能激发学生的学习潜能。公益频道张华允彰化采访报道。